原标题她是民国最美的女人，被军统教父戴笠霸占三年，52岁成为亚洲影后沉鱼落雁。闭月羞花指的是中原野列古代四大美女。要知道自古红颜多薄命，在近代史上被大家称赞的阮玲玉、周璇、陆小曼，她们都是美女，但是在乱世之中，美女的下场却往往没有多好。今天小编给大介绍的一位大美女，但她与其他美女不同，虽然一生颠沛流离，可她却一直翩翩起舞，她就是蝴蝶。蝴蝶是在光绪皇帝和慈禧太后归天的1908年出生的，祖籍广东鹤山，生于上海提篮桥。少年时他曾于天津住过两三年，在圣公女学初级班读书，那时他叫胡宝娟，入了影坛才自一其名为蝴蝶，意在如彩蝶一样无拘无束，自由飞翔。提起蝴蝶都绕不过电影皇后的光环。从20年代开始，新闻界及商家常发起明星票选，规模和影响最大的一次是1933年上海明星日报刊登出电影皇后选举大会的活动启事后，很快就引起了人们的关注。候选女星有几十人，当时的投票者并不限于上海这一个地方，除沦陷的东北之外，全国各地都有读者参与投票，就连日本的神户也有投票者。除了个人参与投票外，社会团体、文化机构也踊跃进行投票，揭晓仪式的场面异常热烈，当时共收到选票几万张。选票的最后结果是上海明星电影公司的蝴蝶以21334票位居此次选举的榜首，当选为中华民国22年1933年第一届电影皇后。第二陈玉梅10028票，三名是阮玲玉7290票，号称民国第一美女的影后蝴蝶是个绯闻不断的焦点人物。她和军统戴笠被迫同居三年的绯闻，戴笠是爱蝴蝶的，但是这样的爱如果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上，也就成了很猥琐的一种爱的。戴笠可不管这些，他要与蝴蝶结婚，他逼迫着潘有生与蝴蝶离婚。蝴蝶不爱戴笠，却被迫与他过起同居生活，这也是蝴蝶与阮玲玉的不同。阮玲玉无论与哪个男子在一起都是为了爱，如果没有爱便宁愿自毁自己。蝴蝶不，他在被幽禁的日子，在被他强占身体的日子，可以一滴泪也不掉的等待时间来化解这场屈辱。戴笠对蝴蝶说，我今生最大的心愿是与你正式结为夫妻，为了你我什么都可以不要。戴笠准备在1946年下巡营娶蝴蝶，这时他搭乘的飞机遇难，戴笠丧生于此。蝴蝶终于结束了被幽禁的日子，重新获得自由。蝴蝶是中国电影史上的一颗巨星，他像一只彩蝶在影坛神奇的飘飞40余载，岁月的风雨曾打湿过他的翅膀，却没有摧毁他的意志。他几度吸引又几度复出，留下100多部影片，也留下一段传奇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